以后可不能熬夜找食儿了，这样食儿没到，给我困的地儿当的。哦，这家伙什么玩意儿飞过去了？大早上那么兴奋啊！喂，这牛怎么亮亮当的，跟着点儿，他们家有食吃呢？什么玩意儿啊？哎，我这困幻觉了吗？不行，赶紧找地方睡一会儿啊！哎，快点睡吧，不睡咋吃饭呢？嘿嘿嘿。这玩意儿睡得真肥着，让我尝尝老爷味的泥溜啥感觉？老木还挺厉害，疼的这么真实的吗？这感觉真美妙呀！再来一口，再来一口。2000 years later。喂，这乌鸦这么厉害了吗？牛好像没死呢，在上嘴呀是？爸，你这都不认识吗？这不烟里地串吗？这哪是乌鸦呀？这玩意儿就爱吸血呀，快离远点吧。